网友寄来了一只鸵鸟，他有个要求，要我把它整只给它做熟了，不允许分割。这个好像看起来有点难度，有这么大锅吗？我先把它搬到厨房看看。哎呦，哦，这锅放不下，我感觉这个锅要被压爆了。看来厨房里还是解决不了烹饪这个整只鸵鸟的。我先把它腌起来，再想办法去怎么弄它，腌制起来。想把整只鸵鸟做熟啊，市面上是没有那么大灶具的，所以我今天要在这边砌一个烤炉，把它烤熟。其实非常简单，我在以前在工地搬过砖啊，也就是2、3个小时就搞定了。大家家里有场地的话，也可以砌个这样的烤炉，烤个烧鸡，烤个全羊啊，都是非常方便的。开工了。Wenn du mich fragst, wo es am schönsten war, sag ich Sansibar. Es war eine harte Überfahrt, 10 Wochen nur das Deck geschrubbt, hab die Welt verflucht, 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 Als wir den Anker warfen, war es himmlische Ruhe und die Sonne stand senkrecht am Himmel. Als ich über die Reling sah, da glaubte ich zu träumen. Da waren 1000 Boote und sie hielten auf uns zu. In den Booten waren Männer und Frauen. 烤完了3个小时，有点粗糙啊，但是还是好用。马上点火把它烘干一下。烤炉搞成了，看这个火还是比较旺的啊。我现在是晚上10点多了，我准备现在把它下烤炉，把这些葱啊给它塞到肚子里面去。这个大腿比较大，防止它没有入味，给它擦点盐的。上锡纸，下炉子了，慢慢下，慢慢下。我操，卡住了！哎呦，抬起来一点点。下，哎呦我，太大了啊！哎呦我的妈呀，这个炉子差一点点就下不去啊！这个鸵鸟我还是竖着下去，盖上盖子，把它焖烤起来。这鸵鸟非常大，所以说至少要焖烤8个小时以上。这上面也把它密封起来。焖烤8个小时，明天都来吃烤鸵鸟哦。烤了1夜啊，现在准备开炉，烤的熟不熟，味道好不好，现在都不知道呢。来，我们开炉。先拎起来。哦呦，不行，这样出不来，转一下。我去，高一点。好。放，哇，香，烤的挺不错的，一晚上可没白烤，骨肉分离了都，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砌这个炉子就是烤这玩意儿的啊，想不想吃？好，我来尝尝味儿，好像没怎么入味儿，腌制时间还短一点，蘸点酱可以。就像我祖传的这个碗，这个碗厉害了啊！大明成化年间的碗。这你们，昨天晚上说了，今天来吃鸵鸟肉，怎么一个都没来啊？就我一个人吃。哎，如果你们能像我一样在家里搞点小烧烤，那真是太酷了啊！